虽说自古帝王多薄情，但是在特定的某个时期还是会出现独宠的现象的。南北朝刘宋时期的宋孝武刘俊就独宠他的表妹殷淑仪，并且不顾群臣反对强行纳入宫中独宠一方。次年，殷淑仪生下皇子，名为刘子鸾。因为殷淑仪的缘故，刘俊十分偏爱刘子鸾。几年后殷淑仪去世，刘俊悲痛欲绝，于是把所有的疼爱都放在了刘子鸾的身上。在刘子鸾刚满五岁的时候，刘俊就不顾大臣反对将其封为襄阳王，八岁便被封了后。据照，原本刘子鸾是要被封为太子的，但奈何朝中局势不稳，便暂被搁浅。刘俊对刘子鸾的宠爱毋庸置疑，可也正因为他的过分宠爱，才为刘子鸾招来了杀身之祸。刘俊在刘子鸾九岁时驾崩，刘子鸾一时失去靠山。由于刘俊的独宠，朝中大臣也不是很喜欢他。刘俊后长子刘子业顺利登上皇位，而刘子业登上皇位第一件事便是赐死这位独宠的弟弟刘子鸾。刘子业据照与刘子鸾相反，刘子业从小不得宠，吃过的苦自然不少，所以对刘子鸾的恨更甚。那时候的刘子鸾毫无反击能力，但是从小长在皇宫之中，那种高贵的气质在临死的时候也是无法掩盖的。刘子鸾临死时毫无慌张，只是淡然说了句愿身不复生，王嘉琪同母弟刘子诗与妹妹第十二皇女也一并遇害。刘子鸾临死留下千古名言，让世人感慨万千。我们每个人的命运不尽相同，但是我们只要做好自己就好，不要被他人左右自己的命运，保持初心，始终唯一。